运之巅，战况瞬息万变，欢迎收看第一战报，我是主持人玉文。北京时间8月1号下午4点，羽毛球男子单打第二阶段淘汰赛1/8决赛的巅峰对决呢是提前上演了。奥运会卫冕冠军中国选手林丹对阵印尼选手陶菲克，最终林丹分别以21-9、21-12直落两局，以总分2-0轻松淘汰了雅典奥运会冠军陶菲克，顺利的晋级了男单的八强。整场比赛呢是耗时了43分钟。根据赛程安排，林丹将与佐佐木翔、科尔顿两者比赛的胜者交锋，争夺四强的席位。